美国传出了不同声音，有人主张坚决搞好中美关系。美国选举政治的最大特点就是不同的总统候选人会有完全不同的政见，这些政见代表了一部分美国人的看法，或者代表了将来某些时候多数美国人的看法。这次美国大选就有一位总统候选人玛丽安娜·威廉森表达了与特朗普、拜登等政客完全不同的声音。他至少说明美国人不都是敌视中国的，有一些美国人更为客观，也让人从中看到未来中美和解的可能性。玛丽安娜是一个作家，参加过上一任的大选。她宣称，如果她能够成功当选总统，就会将中国周边的313个美军军事基地全部拆除。玛丽安娜尽管财力不够雄厚，但她的优势在于她天生的好口才以及强大的号召力，并且她还拥有非常独特的政治视角。对中美关系，玛丽安娜与大部分美国政府官员的理念截然不同。她并不想一味与中国对立，她认为只有中美之间的关系趋于平缓，甚至改善交好，才能更好的发展，世界也会走向繁荣与和平。他认为如今的世界局势已经不是美国一家独大，说什么就是什么的时候了。美国在全球建立的将近800处军事基地并不能掌控全世界，美国用怎样的方式对待这些国家，对方一定会采用同样的方式回击，就算不是现在，未来也一定会有所行动。玛丽安娜还向全体美国人提出了一个一针见血的问题：究竟是中国在对世界安全造成威胁，还是美国构成了更大的军事威胁？我们应该相信，只要我们中国发展好自己，其他国家的折腾最终都将过去。中国在东南亚影响扩大，小霸越南痛苦过一阵子，中国在亚洲崛起，日本有段时间很疯狂，中国影响波及南亚，印度曾经很急眼，中国与大洋洲接近，澳大利亚很抓狂，中国在世界雄起，美国恼羞成怒，中国在半导体、造船等领域崛起，让韩国10几年来首次出现贸易逆差，韩国最近又在瞎折腾，但最终他们都会接受中华崛起。